唱会，在17岁的初恋一次约会，男孩为了她特意排队，半年的积蓄买了门票一对，我唱得她心醉，我唱得她心碎，3年的感情一封信就要收回，是风光明媚，年轻的女孩求他让一让位，让男人觉在40岁后听歌的女人很美。小孩在问他，身边的男人早已渐渐入睡。